分为两组啊，就是一组二组。那在两组分开之后，就是可以在每组啊先负责一个厂啊，继续做下去。然后每个乡镇都有两个组别。他也看来，他要把牛集中赶过去那个走道里面。我在铁台，你用手机一些无带相机来的看。我在铁台，组长啊，有叫人请你吧。金门县它是位在一个地理环境比较特殊的一个位置，所以它的防疫风险相对上是比较特别，所以这一次牛结节疹的疫情，金门县政府跟我们通报之后，我们其实立即启动了许多的机制，其比如说调用疫苗，还有包括年龄版注射针头，那防护衣还有我们所需的这些兽医能力，我们协助金门县政府来完成这一次牛结节疹疫苗的免疫注射工作。那我们预期希望在五天内能够完成这个牛结节疹的疫苗注射，是让这个免疫覆盖率能够冲到八成以上，不会有这种大规模的疫情发生。可怜，无缘无故受了一针。那天保住一命。